会变猫的总裁，今天我很烦躁。该怎么今天很猛？是表白杨秘书被拒绝了吗？没有女人会拒绝我。你是不是也会突然就不想工作了？有时候突然想旅行，突然想喝几杯，有时候就想结婚了。我们只是缺点尝试的勇气。为雅典所留出的勇气，干一个！干杯！雅雅，有些话我一直想对你说，但以前咱们是同事，不太方便。我其实喜欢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参加平凡的部门团建，帮助平凡的下属，很奇怪吗？可是你以前都不来的。白总，你昨晚强行变人，现在身体还不稳。来，团建第一站是哪里？开始吧。好的，团建第一站是海洋馆。